侦探一觉醒来，发现自己出现在湖景村的海底隧道中。这个隧道似乎连着河道，隧道里的通道有牲畜的尸骨，像是被用于某种仪式献祭的牲畜。隧道的地上摆着白色的蜡烛。你们是不是发现这很像第五人格的场景？而且是不是很像第五人格信件中提到的黄衣教徒献祭事件？没错，这个献祭活动就是和黄衣教徒有关。侦探一会就会找到黄衣之主。其实这款游戏叫克苏鲁的召唤，是克苏鲁神话系列的单机游戏之一，可以说第五人格主线故事的框架和克苏鲁的召唤中的主线剧情很像。比如湖景村的献祭，黄衣之主和黄衣教徒、杰克、侦探、发生火灾的庄园、庄园的老管家等等，这些大家所熟悉的第五人格故事元素都能在克苏鲁的召唤中找到原型。侦探进入到了隧道的深处，走进了黄衣教徒的献祭活动中。在这里，黄衣教徒是黄衣之主的形象，或者说他也是黄衣之王的化身，而教徒的脸都是没有五官的。是不是很像杰克？其中的一个杰克似乎发现了黄衣之主祭祀的秘密，然后悲剧就发生了。黄衣之主一招就杀了小杰克，一出场就被灭口了。这个黄衣由于怪出场的时间要比第五人格中的黄衣之主要早。黄衣之主发现了侦探，追击侦探，侦探在逃跑中惊醒，原来是一场梦。这时侦探事务所来了一个顾客，这个顾客一进门就训斥了侦探嗜酒如命的毛病。对，这里的侦探也有嗜酒的毛病，和第五人格里的侦探一样的。这个顾客是庄园的主人，他让侦探帮他调查一个案件。这个案件是庄园的火灾事件，庄园主人的女儿是个画家，她在庄园的火灾中丧生。有人说她的女儿是因为看了一幅画之后变得神经失常，最后自焚了。然后侦探接受了庄园主人的邀请，前往庄园开始查案。讲到这里，你们是不是又发现这剧情很像第五人格呀？克苏鲁的召唤中明显出现了克苏鲁，不像第五人格那么隐晦。第五人格中有许多克苏鲁的线索，比如庄园的眼球怪似乎在致敬克苏鲁之眼，还有着和克苏鲁神话相关的角色，比如黄衣之主和祭司。如果你在玩第五人格的游戏时对于一些剧情的真相不是特别明白，也可以尝试在克苏鲁的召唤中寻找类似的剧情，可能换个视角就会有不一样的想法吧。毕竟两款游戏的主线剧情太像了。侦探接受邀请后来到了火灾发生的庄园中，在那里他会遇到疯眼老管家，查案的过程惊心动魄。不用着急，点击关注神荣哥哥，克苏鲁这个系列的节目会持续更新，你想要了解的故事真相已经离你很近了。